奇妙小森林路透，许佳琪傍晚亲提行李，谢可寅只顾闹着玩。不久前，网上曝光了新的路透照 ，THE9 的成员许佳琪、谢可寅参加了节目录制。节目中比较文静的婉清跟许佳琪相处的不错，照片中的他牵着佳琪的手微笑，许佳琪也帮他提着行李，看起来十分和谐有爱。谢可寅就不一样了，他更开朗一些，跟多米打成了一片，还把个子很高的多米给抱了起来，两人玩得比较开心。不过只顾玩闹的可寅忽略了一旁的小宝，他一个人提行李的样子有点孤单。当然了，许佳琪和谢可寅只是2个人，照顾6个小朋友，难免会有些分身乏术。奇妙小森林路透中，许佳琪穿了一身粉丝的衣服，搭配蓝色的头发，看起来十分亮眼，也很容易吸引小朋友的注意力。虽然只是几张路透照片，也可以看出许佳琪和谢可寅是很喜欢跟小朋友相处的，而且他们的互动也很愉快。